在我和姐姐在医院带姐姐去做检查，因为前几天拍照了，拿药回家吃药，吃了1个星期了都没有好多。上次拍的是 X 光片，今天是拍 CT 片。刚刚问我爸，我爸说：“哎，拍 CT 飞是拍什么？不是记得我拍洗脑吗？我们这里没有那么普遍拍这个 CT 好像。收费了，还算价值还算可以吧？可以100多，100多，在中国要200-300。哦。现在我们去问医生，医生带我们去检查哈。现在我们跟着医生去做拍 CT。这是我们医院环境，大家还记得这条路吗？这条路就是以前我和姐姐带老四住院的路。哪里了？我跟姐姐迷路了，她去做了检查，然后我走拍视频拍，跟她迷路了，不知道现在她在哪里，就坐在这里等她吧。我姐姐已经检查好了，医生开单，现在在拿药。我拿好药了，现在顺便去看一下爷爷。爷爷住院在这里，2天没去看他了。我有好几天没有去看了。到了，从1楼转到3楼征求课。应该去卫生了吧？爷爷没在房间里面。来，爷爷在这里。你有过呀？这刚刚去卫生间回来。你们看，可以走了，看来针灸效果还是蛮好的。Giữ ông đấy, đừng điện thoại。爷爷那个脚可能刚刚走路走有点多，刚刚表弟说走到那个儿科那边去了，从这里走到儿科还蛮远的。那个脚提不起来。不懂。咱nằm xuống bế ông đi, mẹ bế ông đi。他用方言来说话，所以我们都不懂。ông tự ông để ông ngồi chân đi. Mệt quá. Chỗ thay đổi. 大家看，这是我表弟小月甲，然后爷爷也睡觉了。哎，小月甲，你来，小月甲，真的睡着了呀！不知道他来这里是来看爷爷的，还是来睡觉的呀？可能是太累了。哎，好凶啊！起床了，去吃午饭啦！怎么不吃了？累吗？他给爷爷按摩了一会儿，现在爷爷睡觉了。他也很累，所以也躺着睡着了，辛苦了。回家1个月，瘦了好几斤。刚看完爷爷，我们现在回家吃点东西去了。我们这里很少人接触到拍 CT， 我今天下来，我爸都不知道还有拍 CT 片的，他只知道会拍鸡脑而已。然后我做了检查，100多块钱，57万左右，拿了50万。他们说我这个是嗓子痛，不是肺部问题。如果吃药没见好，清晰过2天再下去做那个看一下喉咙科的那个问题。好烦啊，快1个月了没见好。老妹啊，ăn gì em ơi？ 吃下江豆腐米粉。好吧，行。家里面中午已经吃了饭了，我就吃别的。回去然后我天天骑摩托车，到处骑摩托车。阿妹带我来吃东西了，今天是越南特色菜啊，我也不知道它叫什么，让阿妹教大家怎么吃。我们现在有点吃生菜的。越南不管去哪里吃饭，好像都有生菜。味道也可以，但是这个沙姜不好吃。离开特色。哦，是很普通的。这一桌慢慢吃。这个小面。是这个的灵魂。全场阿青买单。关键时刻又听不见了。炸
咋样？可以吗？我用行动来表达。在中国4年，没吃过越南东西。今天你把你4年没吃越南东西都想吃一次吗？不拍了，不拍了，我要吃饭了，不然一会他吃完了我就没有了。嘿嘿嘿，这个小东西都说好带他姐是来吃饭，让他拍个短视频。他说不吃不吃的，我姐要吃完了，我一口都还没唠叨。我这教你吃，你应该没有吃过这个。跟那个春卷一样吧，全部调料选一遍，然后加点这个肉沾，还不是一个样吗？有区别吗？得吧你，打住，你给我包吧，我吃。我阿妹最好了，谢谢宝贝。来给我吧。哦，真给啊，谢谢。ăn thảo đấy nhỉ? Thôi ăn đi, nào, ăn đi. Ăn trước đi. Dạ. 一直在那按手机，不知道是不是有男朋友来了。闺蜜，朋友约去喝咖啡。哦，吃饭啦？那么多？好了，浪费食物对不对？反正是我给钱，那不是你给的。对，你有钱自己给呀。你用谁的钱给谁？什么？你用谁的钱给钱？我的钱呀。在我手里的钱是哪？谁的钱？拿着我的钱就请我的客，他还好意思反正我给的钱。快点，回来说一下，我回越南也1个月了，咳嗽还是没有好转。不知道国内的朋友阳康后多久就痊愈呢？我爸爸妈妈也是很担心，所以一直催我去看病。然后很多网友也说我要不去拍个 CT 片看一下。上次拿了药时，我觉得效果也不太明显，还那么贵，那么多钱，不知道这次会怎么样。这次呢，拍 CT 片的价格就是57万越南盾，170元人民币，拿药是50万，150块左右。我现在买药像不要钱似的，家里面柜着呢，各种药堆在那里，又用不上，还花钱买放在那里，看着肉疼。都说了，看症状治病，所以那钱药我以后不知道怎么用了。哎，都是钱呐，要是有医保就给省了不少了。每次进医院就花那么多钱，感觉现在就像流水似的。大家懂我意思吗？我表达的明显吗？哎，完蛋了，这次回家把老本都花光了，回中国买车票都买不起了。开个玩笑哈，不要认真了大家。我在越南就花了点买药的钱而已，别的都是我父母出钱的，就是我吃喝的呀，都是他们的。住在自己成长的地方啊，就是不一样。就算嫁人了，还是喜欢当父母的小绵羊。我这几天得抓紧看病治疗，然后好好陪我爸妈去玩去，因为我准备回中国了。今天的视频就到这了，非常感谢大家的观看，我们下一期见，拜拜。大家好，家人们。我是阿俊。今天是一个特别日子，老爸载阿妹去提车了。为什么是老爸去我不去嘞？因为老爸去看一下，确认一下车不是订好嘛，然后确认一下是不是特别轻的车，或者有没有什么问题。反正我这个人打酱油就行了，关键时刻掉链子的还是我爸爸比较靠谱。一大早一醒，哎，他们要出门了，真快，时间一眨眼，阿妹终于提车了。我刚说他靠谱一点，结果他跟阿妹跑回来了。他说阿妹就订那个车，没拿这个订车的纸，那天写的合同。没有啊，这个好像不用。有. Không, cái giấy định, cái giấy đặt xe đúng rồi đấy, cái giấy đặt xe này đặt tiền cọc, cầm cả đi. Tí nữa lại quay về. Tí nữa.等一下把纸拆给我，又得跑回来一趟。Không có xe mới à, vội vội vàng vàng quá, vui quá, quên. 为什么呢？因为我妈这个车太旧了，你们看一下。
10几年了，自从阿妹还读幼儿园的时候就已经有这个车了。我妈每天骑早居晚归，就像骑一个电动车一样的了，已经太老了，终于可以换一个新的车。哎呀，Honda 本田，越南呢买车都喜欢买本田。哦，这个短腿还可以呀、哎，妈妈来看了。Dép không đi đâu vào. 妈妈说太高了。cái chân đều nó xem nào. Căng học, 可以。Hợp mẹ Khánh ạ, hợp mẹ đi thôi, quần áo đen này, thê đen này hợp quá. Cho mẹ đi thôi. Chưa biết đi thì học bóp cái đè của nó, bóp cái tay ga của nó vào đè. Bóp cái này vào, bóp cái này không đè. Đè lên xong nhả nó ra. Bật nó lên đấy, không cần cắm chìa khóa. Biết rồi, mẹ đang thử, chị phải biết là bật nó lên. 这个不用开钥匙，在这有一个开关，开了然后按一下这个，然后开起来。这个车跟这种车开的不一样，有的人真的不会开这个车。我妈妈就是，我妈说太高了。我在这里跟我妈妈吃红薯，姑姑也在这里吃红薯。giống mà đẹp mà.越看越喜欢了，12000。快em ơi， 哎，我也要吃。是给我的吗？你的手里是给我的吗？想多了。那怎么叫我啊？这里还有妈妈煮的，你头这边我们的头，菠萝蜜坏掉了2个，放了1个再坏掉了。那天不吃，今天坏了就吃，平常。你不知道在助攻买菠萝蜜多贵吗？多少钱？1斤？啊，这里还有，20块拿不上这里。结果坏了1个了，丢掉了一半。逛街去啊？去哪里？骑上我们的轻车去逛街去。我带你去。都封对吧？是的。我爸爸来了。哎呀，要是在这里啊，我就。12000这个车，你们说越南的摩托车贵不贵？本田，动机是110cc， 还要等上牌。这个车要上牌要7天左右，选款提的。我爸爸现在准备出门了。刚刚我跟我爸聊了一下越南的汽车品牌，然后电动车、摩托车品牌有没有中国的品牌？他说我们这里根本买不到中国的品牌，去外面买所有的品牌呢都是这个本田的多，可以说是所有的地方看的都是本田的牌子。雅马哈也是日本的，这个本田的也是日本的，所有市场都已经被日本霸占了。哎呀，我爸这一骑就走了，真快呀！这个车开起来非常好的，速度也非常快，最高可以100几那种。不过我们也不敢这么开，越南的路不允许啊。这个也是一个 Honda 本田卫，这个是学生上学的。大家看后面这个车牌，它有一个 AB 字，懂吗？就是学生开的，就不用那个驾照。以前就是阿妹上高中的时候就是骑这一辆车的，骑了3年了啊，3年多了，4年了。6000块钱最便宜的就是这个摩托车了，然后电动车的话3000左右。在越南呢，没有中国的摩托车，也没有电动车的哦，买不到中国的牌子。然后越南人也比较喜欢那种什么，就是nhìn đẹp đúng không？长起来好看。越南人可能上班呢一辈子就买那么2辆车左右吧，摩托车，不像中国说代步车必须是小车才算代步车，对吧？有车族是小车。越南人啊，买车了还要建房啊，不是吗？中国也要买房，是男的还要娶媳妇啊，也要钱。我们女孩子买个车就行了，轻松一点。如果有钱的家庭就不一样。
就是我们说的是普通家庭。我们家是普通家庭，确实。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买到中国进口的摩托车或者电动车，不知道。可能大城市和内应该有吧。大城市好多那个VinFast，是给你。那国行VinFast的xe điện呢？哦。那个VinFast现在连那个我们那个电灯泡也是VinFast的。是什么公司什么地方？của Việt Nam hay của nước nào? Việt Nam。哦，这是自国产的啊，越南国产的那个牌子，电动车灯泡。然后汽车，越南也有自己牌子的汽车啦。那个VinFast呀，你不知道啊？不知道。那就大汽车你不知道。越南终于有自己牌子国产的了。它也不是。我không biết nhưng mà như nó là lắp ráp hay sao？可能是合资吧。你快点走你！看爷爷扫地，赶紧。很多东西必须有自己国产了，那个价钱才能打下来。像中国超级多，这就是自个的牌子嘛，国产，所以价格比较实惠是正常的。我们越南呢都是靠进口，然后或者是外资的，甚至就没有那么便宜的价钱了。在中国能3000块到5000块拿下一辆摩托车，在越南是最低也要6000块钱了。还是感觉在中国生活，虽然有时候说吧有压力大，但是赚到钱也挺多的，对吧？你随便上班怎么样，一个月有4、5千吧，在越南就不行了，累死累活。我妈妈早上4点半起来去上班，晚上8点才回来，加班的话要9点10点了，一个月也才2000块钱了。大家想一下，买一辆摩托车，对吧？像阿妹刚买这个车12000，那她就是不吃不喝不花钱，半年才能拿上那一个车。但是我们开销挺大的，越南，他这样子的话，可能1年都买不到这一辆车，2、3年也买不到吧，因为一下子开销的那个2000块一个月工资根本不够用的。我觉得我还是快点回中国买属于自己一辆小车吧，属于我自己的哈。到时候我开出去，然后发个朋友圈回越南，喂，这个人买小车了，多有面子的事情。因为在越南买那个什么小车挺贵的，不像中国那样，越南这边那个关税挺高的，300%，这是我朋友说的，我不清楚没研究，因为在越南没这个实力啊，很多就是普通家庭就买不起这个小车的，不像中国的，这个没法对比啊。在中国每家每户都有一辆小车，那是最基本的，对吧？在越南就有一辆摩托车，不止一辆吧，我们家有4辆摩托车，现在3辆摩托车，1辆电动车。现在今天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了，我们下一期见哈，拜拜，感谢大家的观看。大家好，我是小月，今天我又来拍这个美食的了。今天呢是我公公的生日，然后我妈妈就杀鸭子吃。我们家还剩2只鸭子，自从上一次被我吃了1只之后，还剩2只在下单。但是最近我爸有点烦他们，然后正好趁着今天我爸爸生日，我妈妈就把它给拿来杀了吃肉。我发现我最近特别有口福，不是吃鸡就是吃鸭，各种吃的不停。你们看我脸是不是圆了好多了？已经不是用圆润的一个词可以形容了，已经。双下巴都出来了。我们家这个鸭子是老鸭子，1年了哈。1年多了，1年多了。这里还有那个蛋，还没下了的蛋，这里黄黄的，好大一个，小一点大一个。老是去吃那个鸡食，然后搞得一地都是，我爸就讨厌他了，被嫌弃了。妈，那这个鸭子要怎么煮啊？煮汤啊？炖汤啊？哦，没有那个鸭血哈。不好，这老这血不能吃了。哦，没有那个鸭血，就做那个血鸭吃，应该好吃。对，我昨天呢做那个不是在网上发那个视频，大家说那个是那个生鸭血嘛，然后你们也说这湖南这里还有一个就是很出名的菜就是血鸭，
我还想今天正好可以做一个血鸭来试一试，结果我妈把鸭拿去杀了，回来就没有带那个血，就没得做了。这个鸭那个毛太多了，就拿去外面杀，人家弄的那个毛干净一点。啊，对，然后就没带那个血回来，就做不成血鸭了，只能来炖汤了。今天鸭已经剁好了，鸭子下锅炒酱，放了蒜还有姜。鸭子已经炒黄，香喷喷了。炒黄了，加水，开始做。这个肉腌一下，我妈妈切的葱太大了。这个肉已经腌了好久了，然后我现在要加这个米粉，蒸肉米粉，我们湖南的，再加一点吧，少了点了。然后把它搅匀，搅拌后的这个变成这样子了。已经把它腌好了，那个鸭子也炖了好久了，应该我觉得差不多熟了。我妈呢今天呢就要这样清炖的。我本来想做那个啤酒鸭的，后面想想还是算了吧，小孩要吃啤酒鸭有点辣，不放辣椒就没有灵魂嘛，就没有做了。今天什么都是清淡为准，不放辣椒。这个蒸肉米粉还是我爸爸专门要求的。我试了好几次，刚开始是有点不惯，现在越吃越觉得香啊！这个蒸肉米粉，看这个鸭怎么样了啊？哇，这个汤奶白奶白的，肯定很好吃，好香啊！我闻着也没有什么腥味了，因为我刚开始已经爆香了，那个蒜头还有那个姜，然后才拿那个鸭来炒的，所以没什么腥味了，还蛮可以的。偶尔换个胃口是不是？不能一直吃辣椒，吃辣椒太多不好的。然后我们这里还准备了这个土豆，等一下拿来就是放在那个肉米粉上面蒸，清蒸的那个土豆也超级好吃。如果没有土豆也还可以放那个地瓜，就是那个番薯，对，番薯也可以，都是蛮好吃的。我以前吃过那个番薯口味了，还蛮可以的。今天就放土豆，这个土豆还是我们家自己种的，在农村什么都有，都不用去买的。我突然发现一个问题，只要我在哪里，哪里的鸡鸭就得遭殃。我回娘家，娘家的鸡鸭遭殃；我在婆家，婆家的鸡鸭遭殃。每天各种不同的吃法，换着吃，我真的太能造了，怪不得那个脸那么圆润。现在要是换成别人家没有养这个鸡鸭呀，真的是吃不起，确实是吃不起的，太贵了。我们现在就是隔一两天杀一只鸡鸭来吃。你们看我的小日子过得相当滋润，是不是？有没有羡慕我的朋友啊？这就是蒸肉米粉，香啊！这个就是鸭杂，我妈炒的，然后这个是鸭子，还有莴笋，一桌菜。大家千万不要笑话小月哈，不要笑话我们家就这样过生日了哈。这个生日蛋糕都没有买，就杀个鸡个鸭，就这样算过生日了嘛。其实我们这里不怎么讲究的，只要一家人呢乐呵在一起吃顿饭，聚一聚就很高兴了。那么今天的视频呢，小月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了，我们下一期见，拜拜。Hello， 大家好，我是小月，我现在呢是在田里面，今天下雨好大呀。今天我们这呢是来抓鱼，因为水太大了，田里面水太大了，然后我们要去放一点水，然后放水中呢会有鱼跑出来，所以顺便抓一下鱼。我爸和我老公在这里抓，看他衣服都搞湿了，哎。下雨天、夏天，什么植物都是绿油油的。这个呢，就是放在这里挡鱼的。平时水少的话，挡在这里，让鱼不要跑出来。然后今天抓鱼的放水的话，要把这个放掉。这来一条大的，小孩子他找不到，他看不见。你看。
哎，够大，有点瘦啊，感觉。没咋吃啊。就是我们现在就是静静的等待鱼上来。这个是我们家的稻田，上次拍的时候还是刚插秧的，现在已经这么大这么高了。我想过1个多月、2个多月就可以收秧了，收稻谷。怎么了，老公？去找一下嘛，上面那一块田，那可能是被那个黄鳝给是吧？不是啊，被黄鳝把那个田埂给搞了一个洞，那个水全部流掉了。哎，可惜呀、有可能都跑掉好多了。上过一条泥鳅，看一下。哎，好，放桶里面吧。老公看一下里面多少鱼了。这鱼的话很多了。这条鲤鱼抓起来看一下那个大的。哎，有多大？好大，有个2、3两左右吧。好多了。看泥鳅，看这么多泥鳅。啊，好多泥鳅啊。可以，今天泥鳅炒白辣椒安排上。这是我们家的那个稻田里面，好大的，从那个电杆那边上面一点，然后来，上面这个地方来了，又上一条泥鳅，怎么都是泥鳅啊，老公？那个鱼不出来，那个鱼太狡猾了。哎，来了一个大的。好啦，我天呢！上货。哎呀，哈！这是水田里面出来的。再来一条，来一条小的。哦，把它放到这个地方来。又来一条。咦！哎，直接掉下去了。这些鱼要吃的，我爸就放在这里，然后要放回去的，我爸就放在这里，放在那个笼子里面，然后抓好的时候就把它放回田里。那些要吃的就带回去油炸。哎，今天收获满满，大条都是大的，3、4条左右，然后别的都是小的。哎，又来一条，这个可以，我做一下泥鳅吧，有泥鳅的今天。哎，泥鳅，又来一条啊！放那里边了。这是要放养是吧？要放掉这条。就是要放回去接着养。看一下里面有好多鱼了。掐指难逃，是真的。哦，可以了。放回去让他们在里面，等一下放回田里面。过去的啊。我爸说要回去了，收工了。收工了。好。断水，我爸已经断了水，各位，回家了。哦，好，一断水，水就不流出来了，一挡就断了水。啊，装在里面，把它给做出来。我们带鱼回家了，今天收获满满。做好了，现在要把这个插回去。对，不然水大时候鱼又跑出来了。这个是挡着鱼的，这是竹子编的，好完美。好像还不太结实，还要给它敲一下。这雨太大了，山上流下来的水，田里面太满了。不放掉的话，那个鱼会跑掉。完美，我们回家了。走哪条路啊，老公？哦，
老公啊，苦瓜好像熟了，啊，不是熟了，是大了，有个那。这个这么大是不是？嗯。给它摘回去吃了，等一下。你摘不摘得断？小看我！天哪，这是怎么养的呀？有我手这么大了。啊。这个白的它等一下就红了，又不老了就不好吃了。转到你面前，再把它摘出来。回去了，今天晚上做仪式。有老公真好，我只负责提这个袋子，东西全部是他提的。老公，等我。太小了，看我这户。看一下你这一身全是泥巴，看这里是泥巴，这个裤脚这里全是泥巴。你看一下，现在才像个干活回来的样子，干农活回来的样子，人家干农活回来还没你这么脏。热死了。走，去范菲菲喊你了，走去范菲菲去。哎。我来长沙学驾驶证，从去年年前到现在，已经快4月了，还没考完驾驶证。中间原因大家也知道哈，就很多突然的事情嘛，然后也是过年，然后就一直拖到了现在。今天呢，终于准备考科目3了，这也是我主要消失那么久的主要原因吧，因为想把所有心思放在考试和学习上面。大家也知道，作为一个外国人，很多人呢能说好普通话已经够难了，何况是我呢？在中国生活也就几年，对吧？就大家可以认为我就这么一个小学生，正在努力学习一样的，差不多。最近在考试学习跟科目4和科目3，白天呢教练带我们去练车。这几天呢，科目3的课程大概就是右转、左转、靠边停车，然后什么安全行驶，在路上安全驾驶车，被我学的差不多了。操作是没问题的，教练也很细心，把我教会了开车。但是呢，理论上面就是科目4还有那么一丢丢困难。要是我听的话，我可以听得出来，但是让我自己在那里看字，然后选题，这么说吧，有点吃力。所以就每天就白天练车，晚上回家就刷题呀，闷头的刷题，又回到以前就是考试上学时候考试一样了，好有动力啊！因为科目4也把握的差不多了，所以才可以去考科目3的。教练跟我讲，要是我这次科目3考过了，就可以马上考科目4，那样的话1天之内就可以拿到驾驶证了。如果明天考试顺利，我就是有驾驶证的人了。现在我们去考场的路上了，待会儿大家看一下，就是我练模拟车。你上车了，你就给我发个信息。教练把我送到考场里面了，他待一会还要带一位小姐姐去练车，就顺路把我送到这里来。啊，今天太阳好大，好热。关了。那我得走正门了，走出去。有点小紧张啊。我自己练车的时候跟教练练的时候，我感觉没啥问题，一到考场我就紧张。哎呦，希望能跟科目1和科目2一样顺利一把过。来找了不？哦，到这里面了，然后拿个小票拿出来。
小票呢？在我手机里面。前方路口请右转。我这个是走哪条？那到时候考试我是走里面这条还是就走外面？这两条车道都是右转车道，好，右转之后就直行了。上来就来个线路上，我都整不会了。别紧张。我已经就是走完了，现在已经下车了，在这边就等教练再带我再练一回车，有点小紧张。然后就灯光那一段就给我搞慢了一两秒左右，就是他有限制5秒之内就得把我那动作完成嘛，我慢了一丢丢。就那个夜间在路边停车的那个，说要按一个轮廓灯，还有那个警报灯嘛，按慢了一丢丢。目前的话就是说，单子到手了。然后我的情况就是说，我个人觉得就我直线行驶有那么一丢丢不好，就这个地方不好。然后别的还算好，还算挺满意的。然后就刚刚那个就陪考员嘛，他说我明天注意他直线行驶，然后就是超车的时候就是那个超车动作嘛，就我变到左车道，然后想变回右车道的时候就得开足30米左右别的其余没啥问题，还挺自信的。希望明天可以顺利一把锅。今天就这么练，就找出自己的缺点了。然后主要是我一坐到前面车上，然后我就好紧张，心蹦蹦蹦蹦蹦跳。教练来了 ，Hello， 我来了。怎么样？还是直线行驶那边有一点点就是不熟悉吧，明天应该可以克服。直线行驶是什么呢？就有点歪。等会多走几个直线行驶。没有，我昨天练车的时候练挺好的，然后是不是紧张啊？是很紧张，心里就嘣嘣嘣嘣嘣。你一紧张，这个方向盘抓得很紧，对不对？然后不知道这个放松了，知道吧？是，就是这样子。你就看远方，然后这个看这个方向盘是抓非抓的就行了，它就能够走一条直线啊。好。然后把速度控制在20码左右。速度没问题，就这个直线行驶的时候。你就是来回的调，没吧？你就在来回调，知道吧？好紧张，真的好紧张。自己说，哎，没事的，就考科目3练那么多了，练那么好，为什么考试的时候就那么紧张啊？他们别的学员开车都很猛，是吧？没有，一下子踩刹车，唰一下，踩得很猛。对，差点撞了。那刚出来的时候，他没观察路面嘛，有一个车右转出来，然后他过红绿灯右转的时候，那个车就崩出来，他没观察，差点撞上去了，吓死我！一惊一乍的。教了你那个上车的动作是吧？那个绕车1周啊，然后你如何给下一个开门啊什么的都讲了是吧？我来这里遇上放学时间了，路边停满都是车，就是来接小孩放学的。一看到小朋友，我就想到我们家菲菲2宝，每天打视频的时候就一直妈妈，好想他们了。为了拿这个驾驶证，真的是拼了。外国人在中国就是很多不便，就这么样子。然后外国婚姻也是有很多不便的，就比如我和客房的状况，大家看到了，就很明显的，还是娶个国内老婆比较好。但是客房啊，跟你讲啊，已经取回账了就不能反悔啊。再难也要克服，什么事呢都是2个人一起克服的。小家是自己选的，自己组成的，怎么样也必须走到底。哎呀，我住的地方就在前面了。再想想晚上要煮什么饭吃，因为我住的房子里面可以做饭嘛，然后我最近又是自己做饭的，一个人说不煮吧，
吃外面也吃腻了，天天外卖也不想吃，煮呢又觉得有点懒，唉，真是不知道怎么选。先回家再说吧，回家再说。大家早上好，今天是初二，我们已经吃好饭了。按我们的风俗，就是要去村里面的土公土地那里拜年。我爸爸已经准备好东西去拜年了，我们一起跟着我爸的脚步去看一下这边的风俗哈。这里我爸准备了一只白切鸡，还有干笋熬排骨，这一面还有鸡的内脏，一个粽子，一瓶酒。刚刚我看见我姑父已经路过我们家门口了。一般每家每户一个人拿着这个鸡进去就可以了。然后7点多大家已经到了，我爸这个时候去得赶时间了。我妈说我爸还没拿筷子，厉害，差点就没得吃。在这个小路这里，在下面这里已经好多人来了，大家看。我感觉我有点坑吧，我把摩托车骑到上面来了。我爸说你放在这里等下你怎么掉头，他又给我倒推下来。跟着我爸爸的脚步来到这里，这是我们公爷，村里面的公爷，祭拜在这里。这一条路。这是我们村的风俗，每家每户都会拿一盘来，比如100户的话，有100盘摆在这里，每一盘都是有香的还没烧完。然后村里面的汉密先生会来祭拜一下，不知道说了什么，我听不懂，说了好多，然后准备拜。拜完之后就到最重要的节目了，放鞭炮。拜完之后，大家会把自己带来的东西出来一起吃饭，一起喝酒，说是新年的新开始，好运。在你们那里有这样的风俗吗？我现在已经出来外面了，然后屋里面的人一起在那里吃饭，一起喝酒，然后再回家。我现在也回家去了，因为这也没有什么轮到我的事了，回家坐着等客人。今天是初二，还是很多人会来拜年的。越南大概会到初5，大家才会陆续的去工作。该上班的出门上班，因为初6得上班了，开工了。该在家的还是在家，反正就是住远门的人就差不多出去玩了。而我初8回中国，能玩的一起玩一玩去，还有时间就得玩嗨一点，不然回中国了，科蒙就把娃丢给我了，他已经说好了。你出门1个多月了，回家给我好好的带娃。今天跟爸爸妈妈一起来一位我爷爷的亲弟弟家里面来拜年，一家人一起来。走，哎，ông đang ngủ à? 爷爷在这里睡觉。mẹ ngồi đi。以前还没结婚，走到哪都有压岁钱，现在结婚了，走到哪都要给小孩子、小朋友压岁钱。在中国压岁钱是怎么给的呀？我是在了中国里面，但是还不太清楚，好像更多的是长辈给晚辈的红包。这位爷爷是我爷爷的新弟弟，他身体不怎么好，现在只能卧床了。他也是过年前刚从省里面的医院回来，他有点毛病，就是偶尔呼吸困难，一疼起来就得吸氧气，靠那个氧气在那里吊着。然后平时的话没什么事，他还骑个电动车跑到我们家来看我爷爷。亲兄弟就是不一样，他一直在追问我爷爷的状况怎么样。一群人浩浩荡荡的来了，现在又一群人浩浩荡荡的回家，接着去别的地方了。过年就是这样子的，每家做一点，吃点东西，然后一起聊聊天。我又回到家了，因为一些原因问题，大家看我们这里都是车，对吧？被喊回家了。村里面的人来做就是拜年嘛，所以我们就得回家看人，看一下屋里面的场景。nhà có ghế, cạnh đây ghế đi đó. Chị
小朋友这里跟奶奶聊天。我们屋里面现在都是人，大家感觉热闹吗？大家聊聊天，吃饼啊，吃水果呀，喝酒，是不是越南的拜年跟中国没有多大差距吧？大家。uống được hết. Như vậy, mấy cha như vậy, câu chơi chơi. Ui dồi, thằng哥给老四压岁钱了哟，ui dồi. Hôm qua anh đẹp trai mà. Hôm qua tôi cũng vào. Đấy, cái này 我们叫孙子大孙子，奶奶的3个儿女，姑姑家属就不说，我爸还有伯父，就他一个大孙子了。哦哟！ Ui nhiều thế nhỉ? Bao nhiêu đây rồi chị xem nào? Ôi ôi nhiều thế. Thật nhiều nhỉ. 散会了，他们都吃完去了。家里面就空空了，只有私生的皮还有那钱酒。堂姐还有外甥了进来玩了，还有堂哥该给爷爷按摩，刚刚给他喝了奶。 他现在走动不了了，身体比较难受，有外甥啊、孙女来按摩挺好的。通过小叶这2天发的视频，大家也看见，越南人给的红包大概就是2万、5万，如果呢是给老人的话就是10万，特别轻的话就比如我给我奶奶、亲奶奶的20万或者50万，我给爷爷奶奶一人报了50万。 也就100多块钱，因为最近买东西挺多的，给老人拿了，也就是拿着开心一下吧，毕竟孙女给的钱是吧？然后东西里以外也买了给他们衣服呀、被子什么的，挺多的啦。老人钱拿多了容易掉，像是我奶奶她的一沓钱就是零钱的这么厚，掉在外面这里，然后老3剪刀还给他，不然捡不到的话就没就没了。然后老人也出去买不了东西。 钱给我爸妈拿着，也给他们买东西比好一点。给他自己他买不了东西，拿着开心一下就可以了。然后呢，我给我父母一人报了200万，加起来我给一家人大概也就在2000块左右，里里外外。然后去外面包红包的话也没多少吧，我懒得扫出去，一出去就是钱。等客朋回来，我再跟他一起在外面吧。 我就跟我父母走几家特别亲的亲戚而已，不太亲的人们就等客人回来一起走。对于越南的工资水平来说，大家给2万、5万、10万、20万来说是非常高了。毕竟每个月工资也就那么多，如果像我在中国回来给那么多的话，肯定是1个月工资是负担不起的。毕竟我们去拜年，如果客户在这里，我跟他去拜年哈，加上2个小孩，去每家每户只要有小孩，我们都要给红包；有老人，我们都需要给红包的。 谁都跑不掉，不管你熟不熟的，看那小孩，你给一个了，一个你不给是不行的。所以在越南过年是非常费钱，在中国是怎么样呢？大家，就是我给父母那么多红包，我爸妈都笑得好开心，也不管是钱给多还是看见女儿回来过年才开心。但是我妈就是说，哎，我女儿包那么大红包，然后还说我这中国女婿的好嘛，她说中国女婿真大方，要是我妈知道。 刻薄要给更多的话，他不知道要怎么说了，还是他女儿扣了一点点，还是那句话，嫁出去的人泼出去的水。其实吧，不管给多少，父母开心，一家人团团圆圆才是最重要的。以后我们还有机会给我父母，对吧？现在过年只是一个形式而已，平时呢想给就可以给的呀。我觉得过年给差不多就行了，根据自己的口袋量力而行。 主要还是那个什么，站一下喜息，过年站喜息吧。大家的想法怎么样？有没有跟小月一样的想法呢？今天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了，我们下一期见，拜拜。